听说这集是破十万订阅，没错，你怎么知道？你怎么知道？因为你在频道上面有广告，我看到了。我们有突袭，要很多问题要问你哦。没有，我先问一下，你有先过滤一下题目？没有，网友问的我全部留下来。我欢迎大家提问，完全不设限，保证让你问到爽，但我不保证会回答。好，第一个问题非常的感性啊，当初为什么会接下这个节目？你做这个节目的初衷是什么？我的路线蛮广的，不过以前真的很多人找我做一些台湾的晚上那种政论节目，但我都婉谢，因为在台湾，你只要开政论哦，你被贴个标签，就有一半人喜欢你，一半人讨厌你，那对我来讲人生太痛苦。但这个节目呢，我们的设定的议题比较international， 所以比较国际，比较不太会被贴个标签你是哪一派人嘛，所以这个相对对我来讲，一自己增广见闻啊，可以增加自己的深度；二也主持愉快，不需要受到一些莫名其妙的负能量攻击，所以蛮好的。那我们努力了这么久，终于达到了十万订阅，很久嘞，怎么那么久才让我得到十万呢？想要跟网友说什么？对于大家按赞订阅的朋友，我只能说一句。你按赞，代表你人生品味非常好，太感谢了哈。好，那最多最多网友的要求就是女装照。女装照，我后来去了解一下，女装照好像是一个约定成俗这样子，是吧？对，因为我们的节目就这样，格调太高了，因为主持人身材好，那我不一定符合期待。我们后置绝对不会把它放在画面的左边，绝对不会。好 ，OK， 绝对不会放。好，妈妈、老婆、女儿掉到海里要救谁？妈妈、老婆。女儿怎么样？掉到海里救谁？对，大家不知道我以前当过救生员吗？依照我的能力啊，我是一次可以救三个。对，我是真的一次可以救三个。好，厉害厉害！我是真的当过救生员啊。好，游泳教练也当过。交过几个女朋友？当然是人生当中只有一个真爱，就交她就够了。平常的爱好嗜好是什么？这几年，我非常热衷铁人三项的运动，我家里面的老婆跟小孩都非常支持，因为我只要一出门运动，他们就不会有人在碎念他们了。那你最满意身体哪个部位？关关看仔细了，从头到脚，我应该没有什么地方让我不太满意的哈，所以我就 OK 了，没有为什么，就是都还蛮满意的。救命！下一个问题，看过 A 片吗？啊？什么鬼？本人巨大有损形象的问题。网友问：吃过榨菜跟茶叶蛋吗？这是什么梗啊？我大概知道。网友都问我们吃不吃得起榨菜跟茶叶蛋。这个应该还 OK 啦，还 OK 啦。如果有需要，那个菜色当中有适合的，我们当然也会吃。我们请网友寄来给我们好了。许多网友希望我们可以邀请大陆的学者一起上节目，这样。我 OK 啊，你知道我什么都蛮 OK 的。你们制作人自己。搞定一下啊！我们邀得到，我们邀得到就来，对不对？当然 OK 啊。那不过最多的留言是希望每一集都可以有郭正亮教授。他基本上是本节目的台柱，你没发现他的出勤率比我还高吗？我七月份请假，他都来上班呢。很多人都问郭教授，哎，卧底了吗？哎、我刚刚吃完福林榨菜。那你要不要回答网友的问题？网友说：“郭教授真的是民进党吗？”当然是啊，我是最有知识的民进党。人家是那个台独决议文的起草文的那个文胆，前途决议文，决议文他写的呢。其实那个我也有看留言呐、啊，我们网友也蛮喜欢赖岳谦教授，都喜欢。哎，赖岳谦也蛮可爱。你比较好吗？都是我的好朋友嘛。网友希望你可以唱一首歌。唱一首歌啊！我唱的就比赖教授好吧？是比那个永康刚唱两句把我吓到了。摔到分手，爱却难复合。是不是只会唱这两句？你知道就不用讲出来。不能输啊，不能输。这太突然了，太突然了。他们问我的题目我也都不知道啊。不过永康。唱歌倒是可以，可以啊，可以考虑转型，肌力肌肉，肌肉还好。铁人三项不讲叫肌肉，是肌力了。啊，那个肌耐力，肚子有不健的。肚子我本来就没肚子。我靠！对啊，不女装照，但泳照我还蛮有，还蛮 OK 的。好，那我们左边会出现泳照。还有一个网友说，我们终于十万订阅了，他呼吁大家赶快退订。
这样子的话，就是每次推荐在嘉定，这样子的话，我们就不断的是每个礼拜都要破10万企划，是吗？那希望未来节目的发展，未来你制作人怎么可以问我们这种问题啊？对不对？我们当然是就希望能够蓬勃发展啊，因为基本上很多话说，我们算是华人圈里面比较有国际视野、有我最常看到一句是“看了永康就不想看 X 康”。哎，我看到好几次这句话，本人颜值取胜。消音消音，我是觉得我们的节目真的如果有一天可以做到那种比较大型的，像论坛的方式办个几场，可以请到不止台湾的啊，是不是旅外的啊，对岸的港澳地区啦，美国啦，只要是对于两岸事务真的很了解或国际事务了解的，办那种论坛型的，我觉得不错。好，那我们20万订阅就一定办，好不好？网友说要增加时数跟，其实最重要是你到现在都还没有达成，你还20万一定办。不过重点就是我们的节目呢，基本上我们不带什么太主观的批判，但是我们就发生的事情去做非常合理，不管是推演或者是它的未来趋势，把它作为一个分析，所以要持续锁定我们。